嗨，我是于东。有没有人和我一样，粉扑啪啪在脸上拍开，然后一个巨好看的底妆出现的话，就会很开心？底妆工具真的非常的重要。今天我就和你们分享一下我爱用的底妆化妆工具，都非常的平价好用，大家可以按需种草。还有就是不广，大家放心试用哈。护肤气垫粉扑，价格会有一点小贵，要10块钱一个，但它是我用过最好用的海绵粉扑，干用湿用都可以，但是我懒会经常干用。小六路过了，大家现在是不是都忘了小六的存在了？形容写字舒服，不是说什么踩屎感吗？我觉得它就是一个踩屎感的棉花糖粉扑，真的巨柔软。每一次拍底妆都会有一点小困，因为真的太舒服了。还有他家这个绒绒粉饼扑也挺好用的，用它上粉饼遮瑕力会很高，也很均匀。这个圆的方的都很好用，也挺平价的，4、5块一个，可以用很久，反复清洗都很好用。然后一次性粉扑的话，这个 Everbub 的不洗蛋粉扑还蛮好用的，26块钱15个，平均1块7毛多一个。它会比市面上大多数的一次性粉扑都要柔软，除了小一点和好用的化妆袋没什么区别。看我这个都快用没了。然后是一支毛姐姐家的，也是最近才发现一个做化妆工具很好的一个品牌，他们家的东西差不多都是30块钱5个。这个5.0粉扑强烈推荐，它是有点皮和绒绒材质结合的一个感觉。出这种材质的品牌不少，但是大部分都会有个缺点，就是上粉底的话会有一点黏，就是每次上粉底都会把那个皮拉扯的感觉，就感觉这个脸都要被拉松了。毛姐姐家的这个就不会，而且压的特别齐实，干的会更好用。还有这个鸡蛋粉扑，因为我就是一个大长脸嘛，用它的贴合度极高，长脸的朋友给我冲，就几下那个底妆就能拍开了，而且犄角旮旯的地方也会打得很服帖，就是一个私心的推荐吧。然后这个凹凸米丝的粉扑，它有一点小贵，要10几块钱一个，它也是比较适合用来上粉饼，用它上粉饼会又快又薄又均匀，但是它的质量会有点脆弱，我这个才洗了2次就会有点破了。最后是一个遮瑕刷，叫艾菲尔，18块钱，虽然名字有点奇怪，但是真的太好用了，用来遮泪沟和法令纹真的巨棒。它是这种斜角扁扁的头，很精细。有朋友遮泪沟和法令纹不是怎么遮都遮不好吗？很多时候是因为提亮的面积太大了，就会变得遮了个寂寞。它的话就可以精准遮瑕，而且很好推开。有了它，我真的再也不用别的遮瑕刷了。那以上呢就是我觉得超好用的化妆工具了，希望你们拥有它们之后，化妆功力可以大增。拜拜。